There's footage and records of objects in the skies that we don't know exactly what they are. We can't explain how they moved, their trajectory. I think that people still take seriously trying to investigate and figure out what that is. With all the lights, and it was spinning, and it just and took off, and everything happened in less than 5 seconds, and we all looked at each other, was like, and I know that it was a UFO. I don't care what anybody says. 这是迄今为止全球最清晰的一段 UFO 视频。该事件不断在世界范围内引发讨论，也成为中国专家讨论的热点。2008年，土耳其居民使用家用摄像机，捕捉到了画面长达22分钟的 UFO 视频。当他将画面放大以后，惊奇地发现，这个亮点并不是灯光或者星星，而是一个呈现出圆盘状、反射出银色光芒的不明飞行物，并且有不少当地居民称他们看到了相同的景象。土耳其的 NTV 电视台播放了其中一部分，它没有任何现代已知的飞行器特征。科学家用技术手段对视频进行处理，可以看到 UFO 的舱门和独立的天线，甚至还有2个不明生物的轮廓。视频一经发布，就立马引起了大范围的轰动，几乎所有人都认为这是土耳其电视台的骗局，认为他们所看见的影像资料都是假的，是用道具或者 CG 技术制作的动画。后来，这段 UFO 视频被拿到土耳其的全国科技管理机关土耳其科学技术研究理事会进行检测。该理事会发表声明称，录像中所出现的不明飞行物并非电脑合成，也不是仿真技术制作的特殊效果。对此，你有什么看法？这是少数获得国家军方承认的 UFO 事件。1989年12月至1990年4月期间，比利时超过13万5千人目击者看到了 UFO， 它的形状是一个三角形。比利时空军派出战斗机尝试拦截了9次，但是雷达锁定后均被其以极高的速度脱逃。事后，比利时军方发布了详细事件报告，包括完整的追逐记录，并提出推断结论，史称比利时不明飞行物体事件。智利首都圣地亚哥空中惊现3个漂浮的神秘发光物体，目击者称他们是 UFO 舰队。视频中可以看到天空中的神秘发光体以奇怪的阵型漂浮在远方，随后散开，最终完全消失。智利并不是首次出现不明飞行物，事实上，智利的圣克莱门特已经成为该国不明飞行物的目击之都。该地区经常接到神秘发光球体消失在水中或森林中的报告。